Hello， 各位亲爱的观众同学们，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由水一在五一劳动节为您带来的新一季丛林单排。新一季的单排，新一季的伟大，新一季的荣光，新一季的自豪，请大家为我鼓个掌，点个赞，给我一点勇气，填满这个大坑，好不好？然后我们随波逐流的步伐不能再继续下去了，今天一上来就给大家眼花缭乱的展示卡组。我决定今天的第一期单排用三套卡组。其实我之前已经打了几场了，然后一是调卡组，二是熟悉天地环境，三就是前期今天这个号借来的时候是20级的话，碰到的很多选手是比较弱的，然后18级到往里的话就会比较的有套路有想法了，毕竟天梯第一天啊，水深火热大家都懂，不需要多说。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你看我们左下角说了，从明天开始啊，每天中午到晚上我都在斗鱼卖身啊，都在直播，然后时间具体的没有点儿，什么时候吃完饭什么时候开始，大概就是中午12点到晚上12点吧，每天12个小时超长直播时间啊，不管你们信不信，反正我是先信了。然后再说一下我们最近的一些节目安排。然后有同学说，水一你这个更新的小船开不动啊，明明说好的是日更，怎么天天就不更了？上一次还放了一个高清的视频啊，就是在我在网吧里边没有经过后期处理，连背景音乐都没有的那一期，很多同学看得非常不爽，纷纷表示，水一你平时放超清的就算了啊，你看别的作者都他妈 1080p 的，你来一个高清你是什么意思？我当时整个人有一点懵啊，因为我在我的认知里平时我只看 3P 的，没有想到各位的口味这么重， 1080p 的那得多大的场面啊，所以我表示你们也太会玩了，我就不是很明白。所以今天还是给大家按照这个超清的格式发。对面这个套路我应该是知道了，他你看18级传说卡背，而且是一个很标准的鱼人套路啊，你看鱼人套路，现在这个鱼人套路它是这样子的，我不知道该怎么去形容，反正它是带那张圣盾，那个圣盾的效果就是你出一个一血的单位啊，然后它就会，你只要上一个一血的单位，它就给你带一个套子，你说这个其实挺过分的啊，GG短还要带套子，长度不够还带套子，这个有点太那个啥了。然后而且还有鱼人，而且他有一个卡片是能把他的这个技能变成招出1-1的鱼人，大家可以想一下，1-1的鱼人配合自己的一些鱼人卡片，这个鱼人旗现在是非常牛逼。你看就是这张牌他来了，你随便招一个一血单位啊，他都会给你上一个套啊，可能是也是为了安全起见，这边我们直接都丢出自己的无面投火者，这张牌非常的厉害。投火者我想想，这边我先把这个装了，投火者我就放，还是放左边吧，因为这个时候大家想，对面场上一个1-1的带套小兵肯定是干掉这个，肯定是干掉这个5-1的，所以说我放在右边也没有太大的必要，放在右边是九点攻，我的5-1死掉之后还是九点攻，是吧？含苞欲放惹人怜的一个5-1啊，前面大后边小，干起来正正好。对面6费了。哇，直接哟！哦，他是没有选择杀5-1，而是选择直接干死了一个火车图腾，也是害怕我招新的图腾配合起来。你看他这个套路非常的凶。如果刚才那个3-3我没杀的话，现在就遇到一个非常囧的局面了。而我今天这个卡组一开始没有发挥出来非常强大的威力。其实我刚才打几盘特别顺，然后基本上都是3次回合就直接碾压了，但是考虑到这种局大家看了肯定也不爽，所以说我们还是换花样，这边我决定花式解一波场，然后看看自己的场上神采飞扬啊啊，神采飞扬，我这个嘴也是有点肿啊，有点肿，特别痛。其实刚才发生了一个小故事，就是把我嘴喝点水把我嘴烫到了，我刚才打响了自己5月的第一炮，对吧？大家知道的，我这女粉丝还是特别多的。一旦放假，水一这个安排那是络绎不绝啊，各种各样的炒粉工作就跟陆续开展了。然后我刚刚泡下一杯这个蜂蜜水啊，润润嗓子，还滚烫滚烫的，结果就来了一个
这个女粉丝啊，然后非要拉着我来一发，然后我们来了一发，然后我就喝了一口水，结果烫到了。所以就有的时候还是告诉大家，平时啊没事别老坐在电脑前打游戏，时间长了身体不好啊，身体不好。你看我这个眼睛现在就，就像鲜血滴一样，一滴一滴扣入心扉，缘起缘灭，终须有别。从此之后，我的名声就更差了，不但这个有点色啊，不但会拖更，而且时间还不长。那这其实这个事情吧，我是就主要是我这几天没睡好，状态也不是特别好。这边我说着说着，对面就把我的场面解光了。我突然发现好像有点不太妙，大家看，哎，好像有一点问题。如果说他决定，他居然选择了直接用手来打脸，然后是还是害怕我直接直脸把他指死了，并没有选择，这个保留自己的一个愚人领主，叫愚人领军。但是他如果不想直接卖愚人领军的话，他刚才应该后上这个小愚人，这样的话，这个小愚人还是一个带套的状态。但是没关系，这一盘的话我现在已经占到一点便宜了，对面的手牌不如我多，对面的场面不如我强，而且我手里边还有一个加 buff， 而且他血量没我多。对面的小鱼人突然变成了两个一杠三，这盘我真的起手不太好，不然的话给大家展示一次疯狂的输出。其实从这一盘还不能够代表出我们这套卡片的一个实力，毕竟对面也是一个非常新鲜、非常火爆、非常劲爆的一个卡组，战斗力也是比较的强大的。所以这边我打成这个样子，怎么说呢？对面还是有理有据的啊，能跟我打成这样一个平手，还是有理有据的。这边14点血，我下回合应该是可以杀了。我们看，4、5，愤怒锤、毁灭之锤。抡出来 A 两下，好，这波应该差不多给带走了啊，差一点血，呵呵，没关系。牡丹亭还魂记，千古昆枪数第一，不着急，赏之叹，悲离合，穿越时空，终将还是要在一起。今天我其实还有更多的话想和大家说，前一段时间发生了这样一些小故事，就是说有同学说我跟我的女朋友分手了。然后有同学就调侃我，他说水英，你这个分手的故事我们已经听烂了，无非就是你出差了好久了好久，回家发现女朋友不在了，仔细找沙发底下呢，为什么漏气了啊，你看无非就是这样的一个话。其实都不是啊，我说真的，其实都不是。我的确是经常出差，对吧？大家也知道上一段时间在北京待了好几天，有很多同学说我大保健被抓了，其实是害得我抓紧发了一个微博澄清，其实不是这样子的。真正的原因是，哎，我都不好意思讲啊，不好意思讲。就真正的原因是这样的，那天我俩不是去北京嘛，然后去北京办了点正事，然后他的这个北京有很多的闺蜜，晚上我们就约出来聚了聚，然后就喝大了。他和他这个闺蜜都喝多了，而我啊，这样一个一身正气的美男子，果断的选择了把他们扛回了这个房间啊，开了个标间，一人一个。半夜里边，是吧？一响无事啊，一夜无事，平安无事就过去了。第二天我们就回到家了，回到家以后他就说啊，好累好累好累，回到家都已经非常晚了，然后他就洗澡刷牙上床啊睡觉。然后你看这个顺序，洗澡刷牙上床睡觉。我当时就说，我说你我觉得还是你闺蜜比较爱干净。他说啊，怎么的啊，不怎么，我闺蜜比较爱干净什么意思呀？我说你看，你是洗澡刷牙上床睡觉，你看你那个闺蜜他是洗澡啊上床刷牙睡觉，你看我觉得他比较干净一点。然后就没有然后了。你看我这个有的时候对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多行不，哎呦，多行不义必自毙。我这边有点慌啊，前面我第一个蓝胖子被对面的蝙蝠直接飙到脸上解了。对面第二手雷象居然又拼赢了，而且他拼赢了之后，我这边局面有点抢不过来。我作为一个动物园，现在面临着一个被猎人战场的风险，我觉得有点头大。而且我现在只能这样打了，我这出一个两费，然后如果对面火焰杂耍者，哎呀，
不过还好我场上还留一个二杠一，他这个打的，哎，这个游戏好像有那么一点难度，怎么才刚刚到十七级就碰上了如此守好的一个猎人？其实这个时候我也只能说我得先把他踢走，不能影响我，对吧？其实我这个时候就局面非常被动了，前期我真的是没想到对面的一而再再而三手气这么好，而且对面的一个这个火焰杂杀者也是给我带来非常大的打击，我这边只能这么玩了，继续拼一波场面。刚才我的那个思路是这样的，如果说对面用他的三杠二换我一个一杠一，然后我就用飞刀配合一个小鬼然后丢一下，如果射中了场面就翻回来了，但是万万没想到现在 局面是这个样子，对面现在已经不是猎人了，对面比我还要动物园啊！他先占了场，但是没关系，不是这样，怎么能体现出我的实力强大？这一盘我觉得还是有机会翻的。对面这个时候应该是全部选择打脸，我的血量是非常捉急。这个时候，大家注意，这个时候黑市摊贩，我们的飞刀还是在卡组里边，看看，想一下啊。这时候上一个村民其实有点浪费，因为我这个飞刀基本上是活不过下一轮了，我这边直接上一个黑市摊贩。三张牌腐蚀术这个时候没法要，对面这个猎人现在也没有特别强的卡片啊，腐蚀术不要了，这边射歪了，我的天，再撞一下，场上随便射一个，千万别射脸啊，射完脸还要洗脸。好，这边直接把这个雷像给撞死，你看我现在就成功的返场了，这一波就体现出我们前期精打细算然后还被对面神抽翻盘之后的一个愤怒的态度。可能是好久没吹了，所以这个吹起来好像不是特别灵光，怎么对面这么凶？就这个时候他也是非常的溜，根本就不选择结场，这个猎人思路还是对的，如果他这时候结场的话我都看不起他，对吧？他结场就说明他没有掌握自己，没有把握住自己的这个优势，再给我送节奏，我这边的话还是解不掉全场的这个狗，留一个狗的话其实压力也蛮大的，如果对面有一个杀戮，我下回合血量掉的太快了，这个狗的战略意义还是在的啊，战略意义还是在，虽然它只有一只狗，但是它无论是配合什么东西都可以。哎，还有一只猪啊，这一盘直接嗝屁了，心服口服，没话说。那我们下一个卡组，虽然说这一盘是直接跪掉了，但是大家请相信我，我们这卡组的强度还是在的，尤其这两个卡组，第一个卡组和第二个卡组，它的费用是比较的廉价。我想想啊，大概只需要，其实不需要充钱啊，讲道理，其实你不需要充钱，这几个新卡的话他会送几个卡包，暴雪会送几个卡包，这几个卡包应该是足够开出来了，然后东拼西凑一凑啊，这个卡组就出来了。这两个卡组是我现在比较推崇的，就是如果说大家比较的比较的省，比较节省，又比较贪图上分节奏，就用这两个卡组。第三个卡组也是我们今天比较重点的一个卡组，放在最后，叫做克苏恩战士。这个卡组也是我们一个群里面的小朋友，也不叫小朋友啊，陈二狗啊，大家看直播的人应该都知道，经常给我送礼物的那位，然后呢就给我发 QQ 了啊，说这个卡组特别的牛逼，然后我试了一下发现吹的很牛逼啊，然后我经过我自己的细微一改动就真正变牛逼了，千万愁青丝皆白发啊，漂流浪追忆似年华，有什么样的这个水平就打什么样的这个套路。我今天最重要的前面两个是一带而过，因为第一天嘛，很多套路大家都没见过，如果都等我更新视频来介绍的话会比较的慢，所以就先给大家见识一下。第二盘，第一盘赢了，第二盘输了，但是那两盘都不是很顺，也是因为现在天气的确比较难打，但是大家等到大家玩的时候，推荐两三天之后再玩，那个时候可能稍微舒服一些。如果说能够等到十天之后再玩，那、那个节奏就变得特别爽快了。我这边它这个整体的套路还是类似于之前的防战士，就是土豪战这个职业其实已经基本上可以算是消失了，因为土豪战它有一个很大的弱点，就是它的结场非常依赖自己的排序，而且它的这个输出非常依赖自己的大哥，在这个解牌特别多，什么圣，尤其是上一段时间，牧师还有什么圣光炸弹这种东西，所以
这又是一个愚人骑士。所以土豪战这种东西啊就不流行了。这边对面这个愚人骑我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套路，说强也不强，但是还是现在非常流行的一个套路。它就是铺场能力特别强，而且它铺了场之后不是很好解，尤其它上了那个带套的那个小兄弟之外，之后啊，你所有上的医学单位全给你带套子。你看，叫做夜色镇执法官啊，特别的过分。开始带套子，你瞬间带了两个套子，这你说是怎么整？如果他早点上这个东西，场上面你会发现全部都是安全套，这个游戏就开始变得特别的艰难了。对面这个大宝剑上的也是非常的是时候，看来。今天的单排前三盘都是如狼加四虎，特别的惆怅啊！如狼加四虎特别的惆怅。嗯，这边我直接这样排，大家注意了，他其实这个牌出的挺是时候的，他在我们大斧子退了环境之后，就是那个死亡之角退了环境之后，这张牌算是一个比较 OK 的主动旋风斩啊，主动旋风斩。如果说你光指望旋风斩这种特别亏卡片的东西去辅助自己的这个输出的话，是比较的乏力的。而这张牌直接有一个3-3的战场，说强不强说不弱，还是比较的划算。好，对面这个神人树这把赚大了，一张神人树过了1、2、3、4五张牌，但是没关系，其实这一盘对面这个骑士已经比较顺了。听到这里大家肯定在想啊，水姨这个逼又开始给自己输找借口了啊，但是我都已经输了一盘了，我说过啊，丛林单牌没有连输两盘的这种记录，可能有被我选择性的删除了啊，选择性的删除了这个记忆，所以我记不得了，大家也别拿出来打脸，我们好聚好散，不是我们好好的看。然后对面七费，我接着给大家说那天第二天发生的那个故事，就是我们住那个酒店嘛，然后就是我观察了一下她的闺蜜是，对吧，先洗澡啊，上床，然后再刷牙，然后再睡觉，这个顺序为什么是这样的？我相信懂的人自然懂啊。我们也响应国家号召，给自己的视频前面说了啊，偶尔的这个什么暗示是吧？所以未成年人请一定要观看，这样能够懂得更多的知识啊。然后是知识，不是姿势。然后第二天一大早，那个她那个闺蜜她哥啊就来了，就给我这个打电话，她说听说我们有昨天晚上跟你一起玩了啊，然后我现在早上把她接走啊，你告诉我你在哪儿，然后呢我就说我在哪个酒店，让她来几几楼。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她哥进电梯了，进电梯就没有信号了。过一会儿我就出门口等一会儿，因为这个很多。电梯啊，他是不刷卡不能上的，我就等了一下，结果没等着，回头啊，又回到房间里，我就问那个闺蜜，我说你兄长在哪啊？我说你兄长在哪？这大家知道兄长嘛，就是这个哥哥的意思啊，君上啊，反正就是那意思。然后我这话一说，我觉得不太对，好像有点歧义啊，有点歧义，你兄。长在哪和你兄长在哪，这是两个意思。就在我尴尬不知道该说点什么的时候啊，她这个闺蜜直接撩起了上衣说，你看昨天晚上你不是还知道吗，今天就忘了。于是啊，这两件事加在一起，一件啊，我跟我女朋友说，我说我说你这个顺序不大对啊，你怎么能先洗澡刷牙然后上床睡觉呢，你应该是先洗澡上床刷牙睡觉，这是第一件。第二件事，我这女朋友听到了这段话之后更不乐意了，我这边血量12点血了，你还想在我偷偷讲段子的时候就杀死我啊，这不是段子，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怎么可能，我一个绝密乱斗直接干的对面飞起来，对面还是选择了保守性的带套啊，带套不舒服，但是能延时对吧，但是能延时3-1、1-1带套一个小妹子。其实我现在是比较紧张的，我在想如果这一盘我吹了半天还是输了，我今天怎么跟大家交代。但是我摸着我自己的奶子跟大家说一句啊，这个不是摸着我自己的良心跟大家说一句，今天这三个卡组绝对牛逼啊，牛逼到什么程度，我就这么说，大家就用这个来，然后我们下一期的丛林单牌呢，下一期的丛林单牌呢也就按照这个卡组打，输了啊我发钱，好吧，输了我发钱。
那天我看到一个同学在微博上面给我说，他说特别怀念主播在斗鱼挥金如土的日子。他说的是什么呢？就是有一段时间我在斗鱼直播，输一盘啊发五块钱啊，输一盘发五块钱，碰到妹子输一盘发十块，有的时候经常一晚上输个一两百块的，就眼泪都出来了，是吧？打几天炉石，大宝剑没了，你说这怎么整？风雨飘摇一浮萍啊，随波逐流何时停？我们不能再聊大宝剑这个话题了，不然这个视频就没法跟大家见面了。对面直接带了套子就是门啊。有抽有差真生猛，这带了套子就是凶。我这边再一个绝命战斗，如果留了对面五杠五我就交对门，如果留不到对面五杠五我就放，就选择性忽略。好，这边双方的卡库的牌都已经不多了，这个时候我选择性的把自己的这个苦痛失真丢出去，相当于三费过一张牌，对面肯定是拿武器来换，但是三费过一张牌还有一个效果，就是把对面的这个武器给它下掉。你看啊，这个骑士，这种愚人骑士的圣盾真的是多哦，居然选择了留武器，不知道怎么想的，他可能也是觉得我现在没有宣文斩或者是其他的一些道具了，所以说打得比较的豪放，直接把自己的套给破了啊，这是要出人命的兄弟。这边我打的就比较灵性了，我直接上一个，就是他没有套了之后我再上一个套，我现在是12加16点的血，从血量上来讲是遥遥无期的，对面完全斩杀不了我，他28我也28，是吧，他28我也28，场面上面的怪的话我的战斗力更强一些，毕竟我这个身材好，而且我还在套。哎，不行了，我以后不能打这种骑士，我要选择性给他剪掉，怎么老是跟套就没完了。这边带了一个印记啊，带了两个印记，直接选择呼熊脸，血量掉得非常快，武器也卖掉了，又是一个集结之刃，直接给自己的两个圣盾加了 buff， 一杠一特别凶。而我这边还有一个女王，我们看图拉特，这波你看这个甲的作用就在这里，根本就不愁。大家注意，我们之前的那个防战士已经是胜率比较的高，已经是比较的强了，但是那个防战士有一个什么缺点呢，就是他的六费的那张盾女他加的甲不够多啊，更不够凶，对吧，加的甲不够多，他的本身的这个属性是一个五杠五六费，但是我们现在的这张七费加甲的它是一个六杠六，而且还能加十点的护甲，这个一来一回如果再配上自己的同学布莱恩，这个效果就非常的强，而且基本上你打到后期你的这个叫克苏恩基本上肯定是能出场的，尤其是一个战士，你玩一个防战士你的克苏恩再出不了场，那这个游戏没法玩。这边我决定啊，果断把自己女王丢上去，对面还有一个带套的，相信这回合他还死不掉。12加10，他这个打法现在就很简单了，直接一个套子撞死3杠2，然后1杠1的话卖在女王身上或者怎么样都可以，如果对面选择打脸那就大错特错了，还想通过强血取得胜利。但是大家注意，这个时候哪怕我给他场上留下这两个怪，6点攻击每回合只能给我造成2点的一个伤害，因为我每回合都能加4点护甲。好，克苏恩来了，这边话不多说啊，直接开车15点伤害，这个场面结不完你找我。好，血光场面，这个其实应该是直接倒。这三套卡组都给大家演示了一遍，我个人是比较推荐第三套一点，因为大家知道我这个人一般打快攻打得非常少，偶尔会打快攻，像这一次也是给大家去介绍的一个作用，所以如果实在没充卡包的同学可以玩第一套和第二套，给大家展示一下卡组。如果说稍微充了点卡包可以去玩我们上一天的那个克苏恩德和今天这个克苏恩战，这两个卡组都是相对稳定的。冲天的一个顺序的话，我推荐先用一个动员打到个15级以内，因为这几天的话天气强度是比较的复杂啊，而且动员它百搭什么都能克，对吧，什么都能克。好，今天就到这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拜拜。